应该有很多人不敢和模特同台吧，那就更别说是国际超模了。就算是颜值高气质好的明星，与超模同台或者同框都能看出差距的。这不，在巴莎明星慈善夜上，女星白百合居然还和超模刘雯撞上黑色大衣裙的造型了。先来说说刘雯的巴莎明星慈善夜的黑色长裙造型吧，毕竟是国际超模，而且知名度也很高，气场强大的刘雯还亲切地被大家称为大表姐，不仅仅只是在 T 台上散发出耀眼的光芒，活动中和私服造型也都是特别好的。这次刘雯选择了一款双排口大衣裙，将她高挑纤瘦的超模身材展示的一览无余。对于178厘米高个子女生来说，穿着长款的连衣裙、大衣裙更是最能显气质的，更何况刘雯是超模，自带气质和气场，双排口的设计一点都不显得单调，而且更为了造型增色了不少，脚上搭配一双黑色的高跟鞋，一身高级黑线衫，对于超模来说简直再合适不过了，简约大气，更重要的是将自己的好气质尽情展现，在长耳环和手表的加持下，造型变得更加精致，长了一张高级脸，又有着身材优势，超模走到哪里都是焦点呀。而人们也常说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，这次巴莎明星慈善夜，女星白百合也穿了一条黑色的大衣裙，可是一对比，明星与超模的差距一目了然啊，立刻显现出来，咱们一起来看看吧。其实白百合在一众辣妈中一点算是好的呢，但是碰上了超模刘雯，气场上首先就败下来了。刘雯是自身气场强大，又在长裙的加持下就更加超模范儿了，但是白百合给人的感觉朴素温柔，并没有给人一种强有力的震慑。另外就是身高和身材了，虽然网上公布的白百合的身高也有171厘米，在女生中不算矮个子，可是她选择的这款长裙比较长，直接盖住脚踝了，这样会显矮，好像撑不起来的样子。反观刘雯，露出脚踝显得特别精神。好在白百合身材管理的还不错，黑色又是经典百搭色，显瘦显高显气质，白百合还是 hold 住了这款大衣裙，只是与超模撞上相似造型，在气质、气场、身材、身高等因素上确实不占优势，你们觉得呢？